看前面那是什么东西？大家好，我是勺哥。北方的朋友一定知道，我们南方是没有暖气的。但是聪明的南方人告诉你，在没有暖气的冬天怎么取暖。哇，这里非常的暖和。看，有这个大棚里面，我看它是用这种铁杆子搭起来的棚子。这样的话，这里面的外面的冷风就进不进来，然后里面的温度也会比外面高很多很多。在这里面我感觉非常的暖和。这里还有一个椅子，让我们坐一下。一个字，爽。待了一下，我感觉有点热了，把衣服脱一下。其实这种保温的原理就是我们家这边种蔬菜那种蔬菜大棚，用这个薄膜去抵挡这外面的严寒，然后保护蔬菜，也同样保护着人。我现在就是一棵蔬菜，我要被这个温暖的地方保护着。没有暖气的南方也是可以取暖的。我是勺哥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要躺一会儿了。